没机会了。
呀，对对，一呀呀，睡上呀，人家都说咱晋阳，晋阳，我的好妹，玉兰，这么多年了，今天我就把我的心里的话，想对你说的，我全都说出来。回来了啊！来，擦擦汗。玉兰，你放心。我不会让你们娘儿俩受一丁点委屈。这一晃啊，咱离开山西老家有20多年了吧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带着咱们小小回山西老家看看。刘静阳，原来你是这么一个风流的人啊。别当真，你要是当真，我真就跳入这大江里也洗不清了。跳！我嗯。
玉成龙，你就带着沙和尚、猪八戒、白龙马去西天取经啊！少了我这孙猴子行吗？ 刘静，在。上堂。是。近在咫尺，阴阳两相背。霎时间，月晕星飞。手执着既往杯，眼含着诀别泪，道一声兄弟，可安息？ 痛煞沉龙，心已碎。忆当年少年狂，一腔热血赴青天，永凝立真言。年已老，鬓已衰，两行孤泪无言对。 假故意杀人犯贺礼上堂，于大人，不可，不可！为何不可？于大人，你仔细想想，贺礼将军那是什么身份的人？于大人千万不可一时冲动就……你告诉本官，贺礼究竟是什么身份？于大人。 下官这可都是为你好，今天发生的事情，下官觉得于大人还是移交朝廷去审理委妥。金大人，你的好意本官领了，本总督今天就要在这两江大堂之上，躬身贺礼，押贺礼上堂。于大人。 罪犯贺礼，还不快快滚下！我堂堂爱新觉罗的外戚，给你下跪！滚上！你算老几？滚！罪犯贺礼，回本堂问话。 于可的车夫可是你亲手所杀？不是我杀的，难道？
还是你杀的不成？回本堂问话，于可的车夫是谁所杀？是本将军杀的，怎么样？我再问你，柳敬阳是谁所杀？当时你不都看见了吗？还问什么？回本堂问话，柳敬阳是被何人所杀？是老子杀的。华丽，你作为义军统帅，国家将领，封疆大吏，皇家外戚，不思天下安危，不虑社稷江山，不恤民生疾苦，不提皇上恩威，赤刀心胸，枪杀无辜，罪不可赦。于成龙，你记得我是皇家外戚，记得我是国家将领就好。你这个总督无权审判我，在皇家我是当朝皇上的外甥，是皇亲国戚；在江宁，我是这两江的领衔长官，是你的上司。你要是明白事儿，就马上给老子松绑。本总督会给你松绑的，别急，等你的项上人头落地的时候，自然会给你松绑。于成龙，我要回京城，我要让皇上审我，你没有这个资格。你要干什么？于大人，于大人万万不可如此行事。贺礼将军乃皇亲国戚，一品大员，纵然是犯了死罪，也应当交由众人府来审理。于大人，下官请你立刻停止对贺礼将军的审判，将他移送京师，交由宗人府审理处置。福台大人，听你所言，本总督没有审判贺礼的权利。你的确没有审判贺礼将军的权利。那我要非审不可呢？你若非审不可，本官只能召集两江之地三品以上的官员，联名上书皇上，参劾你。很好，你参你的，我审我的，我们各行其事。罪犯贺礼，本总督现在就宣判你的罪行。于成龙，你没有这个权利。于国忠，你给我退下！你，罪犯贺礼，你听好了！你给我听好了！你要是敢如此这般审判我，第一个饶不了你的人就是皇上！我要回去，我要回京城，老子要回京城！你想回京？你落到本总督手里，你回得去吗？华丽，你横行乡里，横征暴敛，欺君害民，作恶多端。本官现在要代表朝廷，代表国家，代表两江的老百姓，判处你死刑。你判我死刑？我是八旗贵族，是皇上的外甥，你判不了我，朝廷不会认可，皇上也不会认可。你别忘了，本总督兼有朝廷兵部尚书之衔。来人，来，将故意杀人犯贺礼押出衙门，即行问斩。
江苏巡抚余国柱，连名两江三品以上大员，参劾于成龙，僭越朝纲，不行上奏，斩杀贺礼的奏折，你们这些部院重臣，可都已经看过了？奴才看过，看过。好。启禀皇上，这是两江总督余成龙刚刚派人从江宁送来的贺礼将军的驾咒。让诸位臣工们都看看吧。是。贺礼是江宁大将军，他是朝廷一品命官。余成龙不顾贺礼是朕的亲外甥，而斩了他。朕想说，这个余成龙，他是胆大包天。可是朕还想说，这个余成龙，他是勇气可嘉呀。贺礼长期以来残害百姓，祸害两江，人神共愤，不杀贺礼不足以平民愤，皇亲国戚犯法，必须与庶民同罪，不杀贺礼，天理难容。明珠啊！哦，奴才在。至于余成龙僭越朝纲、不行上奏一案，交予刑部会议。奴才遵旨。余大人，熊大人，我给皇上上的请罪书呈上去已经两个月有余了，迟迟没有回，也没有裁决，老夫这心里啊，真不是滋味。余大人，皇上未做裁决，其实这就是裁决。以余成龙一生崇正处邪，刚正不阿，当自知啊。当自知。自知个什么？自知你所谓的天理良心。
熊大人，我于成龙为官23年，上对得起天，下对得起地，也对得起自己的良心了，别无所求。于大人，你在想什么？喝酒。总督衙门捕头雷翠亭接旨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，着令两江总督衙门捕头雷翠亭无罪释放，钦此。臣雷翠亭谢主隆恩，万岁万岁万万岁。雷大人，雷大人，雷捕头，别碰我。雷大人，让你受苦了。别碰我。叶兰，我想找个安静的地方待几天，过几日就回来，家里就交给你了。翠婷刚刚从大牢里出来，让她好好休养。老爷，你放心吧。赵先生，皇上一日不割我的职，我就不可一日不作为。既然还在两江总督的位置上，就得行两江总督之事。驱火号是我于成龙分内的事情。于礼，给于大人备车。哎，于大人，你是做过几省封疆大吏的人，你应该很清楚，但凡富裕的地方，来逐利瓜分的人趋之若鹜，形形色色。这里是两江。去火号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
你将要让那些既得利益者们失去他们原有的利益。皇上不仅希望你能够解决好两江的火耗问题，还希望通过两江推进全国各省的去火耗进程。您手上这道圣旨，就是皇上特别安排我来向您传达的。周先生，我今天有点累，你帮我把严禁火耗狱给各级官员念念。严禁火耗狱，朝廷征税，百姓输粮，原有一定之规，道府州县各级官吏，身为百姓父母官，理当上体朝廷仁德，下念百姓困苦，绝不可肆意加重百姓负担，累及生计。故火耗之尽，于民于国，功在千秋，则披万世。望各位同僚珍惜名利，体念皇恩。切记，切记，余成龙。于大人，于大人，于大人。成龙，岳大人。
直接沙场为国死，何须马革裹尸还？诸位爱卿，都起来吧。谢皇上。朕呐，故宫之臣，两江总督兼兵部尚书于成龙，累死在他的任上。朕痛心不已呀！于成龙23年的为官之道，值得诸位爱卿借鉴。国家承续官方，受众廉吏，其制行罪助者，尤当优加艺术，以示褒扬。于成龙操守端严，苦节克真，朝野为耳，鞠躬尽瘁。朕一介之福曲，越数官而弥坚，掩乎云网，能无敏焉？萧然官舍，竟肝胆之无存，清风未远，常存表德之思。宠序众班，批注经贤之典，耳聆不昧，其刻心诚。成龙爱卿，居官清正，实乃天下廉吏第一。廉吏于成龙。
雍正二年，在山西布政使高成龄、巡抚诺敏提奏下，雍正皇帝乾纲独断，宣布实行号宪归公。有人提出，先在山西试行，而后再行推广。雍正帝断然否决。天下事，唯有可行与不可行两端耳。如以为可行，则可通之于天下；如以为不可行，则亦不当视之于山西。自此，全国各省相继实行号宪归公，这一改革举措，减轻了人民的额外负担，对整顿吏治、减少腐败产生了积极作用，开启了闭阁封亲的一个时代，同时也了却了于成龙一生未尽的心愿。读书须胜天下，大道一心向往，百亩千连万里路，爱一轮红日好朝阳。梦里几回家园望，酒水伴着泪水长，黄河旧曲向东流，归途总比去路长。男儿情深写知在中泪愁情长，天理良心不可欺，爱壮美情长。